嗨，大王子，这上面的老鼠去哪儿了？老鼠呢？又舔了小舌头卖萌呢。老鼠都玩丢了，还搁这玩的嗨呢。大宝啊，你提这事儿必到呀，这是个这了。你看你弟弟都说了，姐姐别傻了，别傻了，老鼠都没了。你站着干啥？哎，这蹦蹦的，够不到呀！哎，一把抓走，大王子，那姐姐玩吧。宝啊，大宝老是乖乖的，再饿也是等别人吃完了，然后他再吃，就乖乖的在旁边等。哎，你这咋还抱住人家了？耍赖了！哎呀，耍赖呢这是。小橘子，干嘛呀？胖虎啊，让玩啊！胖虎。一起啊，来一起玩啊！老是不屑的，你看，大宝，小团子也玩的挺开心。哎，找不着吧？小爪儿，大宝小爪儿。哎，干嘛？哪儿都有你啊！看这个坠儿，给小大王子戴上都好看，戴头上，哎，哎呀，明天天哐哐上蹿下跳的，没有你不去的地方。让你上来，大宝太可玩了。哎呦呦呦，你还打人家了？这我们家老大呀！大宝，你咋这厉害了？哎呦，生气了！小橘子，你生气了？大宝，你也有厉害的时候呀！你跑这去了？来吧，大姐跟你玩呢。来吧，不敢上来了。你想要变成小地鼠了，橘子，